现今社会女人的社会地位得到了空前的提高，当家已经是普遍现象。但是我国却一直流传住这么一句古话，女人当家，房倒屋塌。些话怎讲呢？在古代，女人没有上学的权利，在社会生活中又属于男人的附庸工具。所谓幼从父，嫁从夫，夫死从子，女人的一生都是卑微的，都是奉献的，义务远大于权利。这也就导致了女性普遍没有当家的这个能力，即使家里丈夫去世，自己也难当其家。但是也有一些不甘平凡的女性，在家庭里面常年保持住强势地位。古代这种现象叫做聘鸡司晨，字面意思就是母鸡打鸣，女人在家庭里面行使了男人的权利。而这些女性一来没有接受过文化教育，二来女性天生情绪化的特点，所以在处理家庭事务方面往往会有失偏颇。这句古语还有下半句，野花进房，家破人亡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男人在外沾花惹草，而且把外面的女人带回家里，如果原配不同意，就用休妻的手段达到自己的目的。一旦男人为了图一时之快做出这种决定的时候，离家破人亡就不远了。现代女性已经拥有了空前的权利，社会向她们提出了相应的义务要求。无论男人还是女人，都要懂得相互尊重，彼此扶持，才能经营好一个和谐幸福的家庭。